是因为我搭捷运就可以到，我搭公车就可以到，我不希望将来派到 PRC 去，对不对？那我们现在越来越多的工厂、公司到 PRC 有设分公司，我就不希望派那么远。各位离家近，就变成你有各种的选项，这个就是你的方案。好，钱多事少，离家近，你的顺序，你的方案的顺序是什么？你说我希望3万到5万钱多，这3万到5万，我最希望的是5万，那往下降，还是我最希望的是4万，然后向上向下微调多少的范围，我的顺序是怎么样排？那事情少，离家远近，这个我们不同的方案，我哪一个先，哪一个后，这个就是我们的优先顺序出来。好，那 BATNA 就是我刚刚介绍过，如果你去应征工作，你应征不止一家的话，那你就会你可能产生你的 BATNA。那你最后至少你还有一个 BATNA， 你跟你爸爸妈妈要，对不对？我暂时找不到工作，我就在家里，每一个月你给我3万。好，你接下来你了解自己之后，接下来要做的动作就是你要去知彼，你知己也要知彼，知彼也相当的困难。为什么？各位跟你谈判的对手，他会不会跟你讲说，我的底线在哪里？我希望什么？告诉你的话，那个都是你不可信，对不对？你千万不能相信，很多只是文宣的用语，很多都是文宣的用语，所以你要去设法去了解对手为什么要跟你谈。各位，对手跟你谈一定有他要的东西，而且那个要的东西就在你身上，否则他不会跟你谈，他浪费他的生命，浪费他的时间。你去跟地摊的老板买东西，他要的是什么？你口袋里面的钱，这很简单，他不会说，好兄，这个生意不成，我们请你账，我们马上结拜金来，不会。那个老板他忙了半天，就是要你买他的东西，买越多越好，对不对？很明显，那你要什么？你要就能够买到你喜欢的这个产品。这个就是说，你谈判能够谈得成，一定有各取所需。所以你要了解对方到底要什么，到底要什么。那你各位可以回过头来去看很多的案例，包括最近的一个案例，就是说，奥巴马邀请胡锦涛。那胡锦涛出门之前，他做了很多的动作，各位可以从媒体上去回过头来去追这个相关的消息。胡锦涛出发到美国之前，他那个 PRC 做了很多的动作，这一些动作各位都是跟谈判有关。也就是说，美国你要我人民币升值，我不跟你谈，我就先升，但是我升一点点，我可以忍受的范围。这样的话，你谈判桌上你没有理由再要求我，然后你要我干什么？你要我干什么？我猜你的目的在这里，我就先把你解决掉，让奥巴马跟胡锦涛坐在一起的时候，美国人要的我通通已经给了，就美国没有理由再来要求这个要求那个啊，这是一种方法。也就是说，我要跟你谈判之前，我已经知道你要什么，那我先把你要的东西我先丢给你，这样你在谈判桌上就比较容易顺从我。这个是我们知己知彼的很重要的一个地方。那知道对方要什么，也知道对方的议题顺序。你比方说你要求职，你去找那个公司面谈的时候，公司也会跟你先谈钱事跟工作地点的问题，对不对？因为你要钱多事少离家近，
那你要知道对方他要的是什么。那他的议题顺序，他当然也会谈到钱，他当然也会谈到事情的多少，他当然也会谈到工作地点离你家远近的问题。各位，如果你不了解对方的话，你眼睛蒙着就去谈判，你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呢？各位，你如果去面谈的话，你会先谈什么？你说主任，一个月多少钱？你敢吗？那个主任说：“我给你10万，你敢吗？”你是先谈钱，还是先谈事，还是先谈离家远近？你如果不知道对手要什么，对手的底细在哪里，底线在哪里，会很惨，对不对？我举个例子，老板，地摊的老板啊，这多少钱？你说200，太贵了，10块。老板说卖了。各位，他说200啊，我说10块，他说卖了。你这时候是很爽，还是一阵干？你那10块要不要掏出来？你说这是不是过期了？还是这个是越南做的？各位，因为你没有准备，你不知道对方的底细，尤其是昏昏暗暗的那个地摊，你很难知道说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我只是随便好玩10块，没想到你卖了。各位不要笑，我们遇过很多的案例，我们辅导过很多公司了。有个老板他在盖房子，盖房子要买土地，对不对？买土地他有一次到我们学会来，那个董事长说：“哎，奇怪了，我每一次看一块土地，这一块土地将来会有发展，因为捷运、公车啊什么，通通会经过这里。那我就去要买这块地，买这块地之前，我就会先去看公告的行情啊，公告地价多少钱？比方说公告地价1坪50万，可是附近的成交价，我也去打听。”附近成交价都150万1坪，公告跟市价是有很大的差距。好，150万，我在想说，好，150万，这一块地又很方正，这样好了，我给他出个120-130万。好，结果就去找地主，然后他就想说，120-130万一直加，顶多150万，这附近的行情价大概这样。好，然后我就出120万。就没想到我一开口，对方就卖了。啊，回到家里越想越吃不下饭。啊，我是不是出了那个120，是不是还要再压低一点？就从100开始起跳，就一直后悔，想不透。我们跟他介绍这个之后，他终于了解，他没有做对方的工作。为什么？因为他只知道做行情，对不对？是附近的行情，他没有做什么，他要跟他谈判的这个对手的工作，没有去了解他的底细。可能那个对手最近缺钱，也可能那个对手希望说，我要把这个地赶快处理掉，我要去转化成，我要去移民啊，我要去做其他的用途，他急着要脱手，所以你价钱出低一点 ，OK， 所以我们常常。各位将来买房子就知道，2手的房子中古屋，最常碰到的那个卖的人会说我要出国了，你千万不要上当哦。但是我们常常会遇到说我要出国急售，急着要出售，那你会觉得说，这个人你既然急着要卖房子，那你的价钱应该会压得比较低。但是，这是谈判的手法就像各位街上有没有看到跳楼大拍卖？有没有？你在楼下等10年，老板也不会跳下来，那是手法。那你经常遇到的这种手法太多了。我不晓得你们这些
女生有没有跟前一阵子跟人家挤那个百货公司星光3月收购的周年庆有没有？有没有去抢？有哦。那个就是他的谈判手法。所以他有没有跟你谈？收购的老板、星光3月的老板吴家，有没有出来跟你谈？没有，但是他把他的条件设死。第一个什么条件呢？我全年只有这个时段，化妆品就打折，其他我不打折。第二个，我限3天，周年庆我就3天打折。第三个，每一天我限量2000份。各位，那挤都挤死了，对不对？昨天还差一点暴动，那个动漫签名200个，外面几万个人，200个，这个就说造成那股你会去抢，你会盲目。那我们有几位女同事，她说，事实上我到那个化工厂哦，去买那个他们自己调的，也蛮香的，也蛮好用的，敷脸啊干什么都蛮好用的，一瓶3瓶100块，那个收购那个是几千几万，对不对？你如果有选择，你有冲突的能力，你有 background 的话，你就不会去受限于他给你的一些条件。好，那同样，百货公司或者是一些卖家常常会用这种方法来让你被他的条件限制住。所以你要注意，你要跟对手谈判，对手也愿意跟你谈的时候，你就要了解他目标在哪里，他的议题是什么，优先顺序是什么，他有没有 background？ 很多人要买哈，各位，以后你们可能还没有买卖过房子哦，买卖房子现在很多中介，对不对？房屋中介去年听说赚死了。房屋中介有一个手法，比方说我是中介，我在卖这个房子，你来看，一坪多少？1坪100万。100万现在是行情嘛，台北市100万还不太容易买得到好的。好，100万，那哇，这100万很便宜哦。你再不买的话，那过2天可能变120。这个就是他讲的嘛，你知不知道？不知道，因为你第一次买房子啊，他是一天到晚在卖房子。好，你一旦说好，那这个我考虑看看，因为100万我只要买个20坪，就2000万，这个2000万我这一辈子要存多久？你在犹豫的时候，他会跟你讲说好，我给你1天的时间，因为后面还有很多人排队要看这个房子。各位，这个都是他讲的，但是他这个步步进逼，逼着你要赶快做决定，赶快迁就他给你的条件。这种手法在外面的企业界非常多。那这个就是我不需要太跟你谈判，因为我是卖家的市场，卖方的市场，你要人买快，否则的话就是没有你的份，别人被抢过去。好，知己跟知彼结束之后，你要干什么呢？创造双方的这个价值。什么叫创造双方的价值？各位，你的条件也出来了，我的条件也出来，那接下来就是双方有没有可能找到交集点？这个交集就是你共同的这个可能达成的这个协议。好，那这种创造这个价值呢？各位有没有听过？这里面法律系的没有？有没有听过理律师事务所？没有？没有。好，陈长文听过吧？好，律师事务所，它是东亚地区最大的一个律师事务所，在台湾。好，那这个律师事务所，
在2003年的时候发生过一件惨案，多惨！